很高兴我们这个展览能够顺利的在香港这个高古轩的画廊能够进行，得到了很多朋友的支持。这个展览是我从1989年到2011年的一个以人物为主线的一个总结，也算是我22年的绘画的一个心路历程，就像写日记一样的关注整个的。 22年的整个的我的人生的发展的过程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这个展览，谢谢大家。